王志文和赵希乐这日就出席游戏节目录影，但是他们就好像对自己没什么信心。今次终于一起上了，我都知道为什么我们不一起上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多数都是如果加在一起就输了。看到以前一起拍《Encore 36小时》的杨怡和罗仲谦日前就宣布很快荣升做父母了，两位都好替对方高兴啊。之前有在一些社交平台就恭喜他们啦，但是就未有机会见亲身，即亲身见，即即恭喜他们。但因为本身我们其实 Encore 有个 group 的，所以我们在 group 里都即大家都好替他们开心。我是在 group 里 congrats 了他。